英子，英子，有事儿吗？哦，你先去，你先去。你是不是还在生爸爸妈妈的气啊？没有，我觉得都说开的挺好的。我其实也觉得今天这个活动挺好，能说开了是最好的。英子，你看哈，你从小到大喜欢什么，妈妈一般都是支持的，对吧？可是考南大这事儿，咱们是讨论过的呀。你当时要是有情绪，你为什么不跟妈妈说呢？啊，当然了，你现在要是有情绪，我们还是可以继续讨论的。我觉得没什么可讨论的了，我都行。啊，那好啊，那咱们在这件事情上就算是达成共识了。啊，对了，你们学校那个冬令营的报名快到截止日期了，妈妈在官网上给你到了一个申请表，该填的我都填了，该妈妈签字的妈妈也签过了，明天记得交给你们李老师哈。你想什么呢？没想什么。是不是还在想唱演会啊？英子，你在唱演会上说的话，妈妈都非常认真的听了，妈妈也都信。过去的事儿，我们就都不再提了，好吧？你看哈，以前我做什么你爸都反对，可是这次你考南大的事连他都支持我，对不对？咱们一个北京姑娘又不是学习不好，当然是首选咱北京的学校啊。父母都是成人，这是我们的经验之谈，而且妈妈是一个资深的教师，过去那历届的学生选错学校报错了志愿，遗憾终身呐，真的我见得太多了，所以在这件事情上，你一定要信任妈妈，好吗？好，我明白了，妈妈。知道这件事儿在你心里没那么容易就过去，可你要相信妈妈，将来等你长大了你就会懂了，到时候啊会谢谢我的。我明白。妈，好，那您先做卷子，妈妈就不打扰你。
你们俩先聊会儿，我去拿一下。好，没事吧？啊，下课之前啊，把那个冬令营的报名表交给我。现在开始吧，从后边往前传，交给我。 英子，你不交吗？小燕子，你怎么回事啊？报名表呢？上次家长会的时候特意提醒你妈妈的，没给你签字啊？没给你签字？签了，我忘带了。这么大事儿你怎么能忘呢？你这到今天报名就截止了，想报都报不了了。你这么着吧，中午回家一趟啊，取过来给我。 跟我瞎客气什么呀？哟，这么些年没见，你可没变啊，还那么漂亮。没有没有，老公保护的够好的呀。<笑>那我这好几年没见你，我怎么觉得你瘦了不少啊？是吗？啊，一直在练瑜伽，你没练练？哦，我，对对对，我最近也开始练了，哎，岁数大了，好像是得动一动了哈。妈，哎。 同学聚会好多次了，你跟你们家那都不来，怎么回事儿啊？我们家那位组织不给面儿是不是？不是不是，这不是都是时间没合上吗？哎，今天我请客啊，嗯，不许跟我争。你有什么忌口吗？没有，随便点吧。行。哎，服务员，你好，你好，那个就这个二人套餐吧。啊，好的，行不行？行，那就这样。 今天招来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那是啊，无事不登三宝殿呀、啊。这不是知道你是北航招生办的，所以想从你这儿拿点第一手资料，为我的女儿。女儿都那么大了，啊？哎，也是哈，你一毕业就结婚了。我可听他们说你女儿也是个学霸从小就，还行吧，我觉得这点还挺像我的。 所以我还挺骄傲，挺女儿奴，真是有点女儿奴。他其实成绩一直都还可以。你想让他报北航是吗？我就不瞒你说了啊，其实我已经给他报了清华，今天不是正好那个清华也有那冬令营吗？我是考虑他要是冬令营排名不错，能自主招生的话，那就冲一冲。 但是要是排名一般，我想第一志愿还是报北航，稳当一点。哎，我给你看看他成绩吧。他一直啊，成绩还挺稳定的。那，给您看一下他这个成绩动态表。还不错嘛。啊，是还挺平稳的。孩子每次考试都能考多少分啊？总分能到650。当然这次有点意外，考了个600分以上。 但是绝对是个意外，以后不会的。要是这样保持下去，我觉得没问题啊。但是从报名这件事情讲吧，我对这个细分还是搞不太清楚，现在好像分得特别细，是吧？你这都打算让他报清华了，你还向我咨询什么呀？这孩子啊，喜欢天文，那我做母亲的得支持他嘛。可是。 要说起细分领域，我也搞不清楚这清华和北航优势都各在哪里，就想着早点准备，将来就是辅导他也有的放矢一些。这样，不过这离高考啊、填志愿时间都还早着呢，你这么早就开始准备？哎呦，现在高三的家长那不都得早早做准备啊？
那我说，作为他的家长，了解清楚一点儿，将来也真的能帮上他才好呀。你们家那位就真是大撒手，什么都不管，都靠你一人。嗨，他也搞不清楚的，有我一人管就行了，还少着产生点矛盾呢。行，那我就给你讲讲。哎呀，你等一下啊。哎呦喂，你这弄得这么严肃啊，还？哎呦。 好，不是建议你面，我得问清楚点儿啊。你说，你说，这是代表我个人意见啊。这选学校、选专业的确是很重要的。嗯，不过对于天体物理这一块来说呢，还是要看孩子以后是做理论研究还是专业性强的工作。嗯，那如果是前者呢，我个人是推荐清华。嗯，不过北航的航空航天工程专业可是很厉害的。哦哦，等一下啊。 吃啊！爸，我没胃口。怎么了？昨天不还好好的吗？怎么没胃口啊？英子。 你什么意思啊？爸，我是真的很想去南大。昨天和妈妈不是说过了吗？南大是全国第一，但是它分专业，综合指数还是清华更高一些。爸，我是真的很想去南大，我从小到大从来没这么想过一件事儿。 真的很想去。你说，你非要去南大，离家那么远，你就真的那么想离开爸爸妈妈吗？不是，我真的从来没想过离开你们，你们都是我最亲的人，我也离不开你们啊。但是。 我觉得上了大学，我就应该独自生活，我就应该是长大了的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，我不想每天按时回家，我不想什么事儿都被我妈管着。我现在每天就跟在监狱里一样，你知道吗？我喘不过来气儿了。我知道我妈很爱我，我也很爱她，可是她就是太爱我了。 我有点受不了了，爸爸。你现在这种生活，爸爸有关系。当初爸爸和妈妈要是没离婚，爸爸没有伤害到妈妈，可能你妈也不会管你那么苛刻。现在就是因为家里没有爸爸了，你妈妈把全部的爱都给了你，她的好，她的坏，她都给了你。 我理解妈妈，我不怪她。你要记着，这个世界上妈妈是最爱你的，爸爸也认为她是这世界上最好的妈妈。这件事情，责任主要在爸爸。爸，你别这么想，我真的从来没有怪过您，不是您的错。 爸爸要没有离婚这事儿，你也就不会想去南京了，想离开家那么远。其实这事儿跟你们离婚一点关系都没有，真的。我就是喜欢南京，我喜欢南京的法桐，我学习累了，我还可以去紫金山，去天文台看看星星。 这些都是我最喜欢干的事情，我都是没有办法在北京完成的事情。爸，你之前不是说很支持我，支持我
冲出亚洲，走向宇宙嘛。那我这才只是想去南京，你们就不同意了。那我的梦想呢？我以后要是当宇航员，我要都离开地球了呢，那我到时候怎么办呀？行，爸爸支持你去冬令营，但是填志愿这个事儿，回头还得跟你妈再商量商量。那你真的同意了？好，谢谢爸爸。您吃虾，还有鸡胸肉，好，多吃点。好，你多吃点，你多吃。沙拉。好了，快吃吧。英子，报名表拿来了。哎，这怎么报的是南大呀？上次你妈妈不是说要在北京找一个大学吗？对，但是后来我跟我爸妈商量一下，觉得南大，天文专业综合实力全国第一，所以行，好好加油吧。谢谢李老师，看看你美。